Hello， 各位观众，欢迎回来 MyQuest Story Mode。我们继续上次的分集哦，上次就是我们的 Rubin 跑走了，被岩浆烫到哦。我到哪里都没看到啊 ，Rubin。所以我们现在三个人开始要来找他了。太阳就快下山了，哦，等一下晚上就会有那些僵尸苦力怕跑出来了。如果没有在那之前找到，我看我们可能会被追着跑啊。如果迷路，就通着哦，就依循着灯光回到镇子上。好吧，我们现在首要任务就是先找到我们的好伙伴 Rubin， 你在哪里？如果你听见叫吼一声啊，吼一声，按右键可以呼叫 Rubin， 有吗？没有呼叫啊 ，Rubin， 你听见就吼一声。这个什么像素？我们来看一下像素，有在后面吗？似乎是没有啊。这个时候应该不会跟我们玩躲迷藏。OK， 继续找。这有东西，蹄印，哎呦，猪的蹄印，猪的脚印，留下线索了吗？我们四处看看，这个可能要稍微看一下，可能会发觉到 不一样的东西。鲁宾，我不想在黑夜独自一人，不要留下我自己一个人。蹄印，继续看，有好多哦，这些一定是猪留下的。鲁宾不可能自己做到，我觉得鲁宾看起来根本不像猪啊，好不好？他的一些行为啊，什么等等的都不像。还有什么？这有胡萝卜，捡起，把它捡起来。Rubin， 我为你准备你最爱的胡萝卜，你在哪里？赶快出来！你出来，我就给你吃胡萝卜。都不理我，我们往里面继续走。哎呦，好多猪哦！该不会就在其中里面吧？ Rubin， 你在这里面吗 ，Rubin？ 单右键呼叫 ，Rubin，Rubin，Come here！ 都没有理我。又有蹄印，然后又分两边呢，一边往这，哎呦，这么多 ，stupid pig， 啊，是他吗？他不能呼叫猪，我们看出，不，不是叫你们，其他猪都叫 Rubin 吗？啊，每一只猪叫 Rubin 吗？这有东西，话术，看一下，也不在后面 ，OK， 没有，到底在哪里？现在距离晚上越来越短了，快点，快点，快点，赶快找灌木丛看看，看里面有没有。哎呦，错一个，小鸡，你看那里有小鸡有？没有，不是小鸡，所以应该是继续往里面走喽。越来越里面啦，这样等一下我们会不会迷路啊？呀 ，Jess， Rubin， 快点出来，越来越暗了，你再不出来就要晚上了。危险分子的戏服，戏服是什么戏服？我们来看一下，危险分子。检查 ，Rubin，Rubin， 不，你在这，哦，这是他那个头装嘛，翅膀那个，不会吧？被拆下来吗？被烧到的感觉呢，好像在冒烟呢。对啊，扑灭一下，不然等下招来了什么奇奇怪怪的东西，可不好了。没有，应该不会有事吧？哎呦，这里有亮光哎，我们要往这边走吗？还是这里？我们先往这边走好了，看看这里面亮亮。哎呀，里面还有烟呢！怎么了？哎呦，好有种哦，就这样走进来了。哟，里面有怪怪的音效啊 ！Rubin，Rubin，Rubin， is that you？ 黑暗的洞。哎呦，有蜘蛛，有蜘蛛，蜘蛛会咬我们吗？黑暗的蜘蛛，我们来到这个地底的黑暗的地底洞穴。哎呦，又跳出来了。是一个隧道吗？哎呦，草似乎有骚动，走，赶快去看看。等下不要被吓到了，该不会是僵尸还是什么吧？草丛，我们来搜索一下。草丛，有吗 ？Rubin， 你在这里吗 ？Rubin， 哎呦，真的哎，是 Rubin 吗 ？Rubin，Here you are， 是吗？ Hey, buddy, 你想吃胡萝卜吗？所以他真的是 Rubin， 因为长得都一模一样，真高兴见到你。他说我也是。怎么了？似乎有什么苦力怕来了。苦力怕，这是苦力怕没错吧 ？Rubin run， 好不好？我们骑速快跑。而且苦力怕好像变得比较慢了哦。我以前刚玩麦块好像有看过一点点。我们应该安全了。哎呦，僵尸也来了 ！Zombie，Zombie，Let's go！ 哇塞，穿越，快点，快点！哇，我们成功，我们哎，糟糕，骷髅弓箭手，糟糕，我不是跑了吗？
哦，这里在存档了。哦，糟糕，面道一定高墙，还有三只在追捕我们。糟糕了，怎么办？哎呦，拿开我们的桃木剑，展开攻击的。哇，毛三鼠 ，get back！ 发动攻击是滑鼠，躲在我身后啊！看我 Jesse 的厉害，好不好 ？Jesse 的厉害，我挥啊 ！WWD， 哇，砍到一只啦！接下来去，来了，还有两只。卢比哦，这么多只哦，我们先解决这一只好了。我砍，哦，碎啦，碎啦！哎，面对这个，我砍，我先要两只哦。来，继续砍，这边比较近，我砍，砍，砍，哇塞，致命的一击，他已经烟飞云灭了。OK， 啊、哦，我的刀子断了，怎么会这样子？这么脆弱，糟糕了，我们没有剑了，怎么办？可以用脚踢他吗？哦 ，no， 哎呦，我们的猪在叫了。怎么办？哇塞，庞然大蜘蛛！我要想个办法。跟紧我，我会保护你。我们跑吧，36计，走为上策。I got you。哎，糟糕，我们的小猪！一，哦，攻击他，帅哦，赤手空拳。They got you。上面还有蜘蛛啊！糟糕了，我们被包围了，四面楚歌了。这下，哇！哇哇哇哇！蜘蛛还会踢人，蜘蛛走开！我们要按什么牛吗 ？Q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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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Q， 走开！一 fire 哦，好不好？致命的一击，怎么办？越来越多了，我的同伴们，快来救！哎呦，帅啊帅啊！哇，死搞死搞 ！Come on， 大家进来吧。哎，不是，这是另外一队的，对不对？我们还有绳索哎，哇，哦。算是逃离这个地方了。这是他居住的地方吗？我想给你看一样东西。看起来他还蛮厉害的呢。不是说这个光线伟岸的隧道不酷，但是你要给我看的东西还要多远啊？你不想让别人知道你是个胆小鬼吧？对啊，我们刚刚也有来到山洞了。凋零的骷髅吗？刚从下界弄来的。You're the first person I've showed it to. 那简直太疯狂！你去下界了，简直太疯狂了 ，Petra. That's insane, Petra. You could have 可能小命不保啊。Don't worry so much. 我自己能应付。看起来真的蛮强的，武功高强。末影嘉年华上遇到这个人，你愿意用一颗钻石来换他吗？这东西值一颗钻，这东西听起来很可疑。你为他取骷髅的人，他是做什么的？似乎有点奇怪，从没想过去问问他吗？关于这一档子完全正常，不那么奇怪，骷髅这些事。哇塞，你算是赏金猎人哦！那块钻石我受之无愧啊！哇哇哇！你去了下界，还杀了一个凋零骷髅。我是说。超级酷的雕像。你能和我一起来？我们要变大人物了吗？如果你感到紧张，好了，我全赌上了啦。我们准备去下界探险了吗？就当是我日行一善吧。OK， 好吧，我们不要当胆小鬼，我们要去这边冒险。Table down。迟早派得上用场。所以我们再做一把吗？你可以自己做一把。OK， 一根棍子加两块石头等于剑。我们打开。要什么随便拿。这都是你的东西。百宝箱啊，这个。用偷的。只是确认一下。瞧瞧，中奖了 ！Bingo！ 我们拿到材料了，所以准备打造了，打造我们的工作台，把东西全部放在上面了。所以我们把棍子放在这里，哦，把石头放在这里，这里 ，OK， 我们就可以造一把我们的木剑。哇塞，桃花宝剑来了！我们做了一把木剑了。哇，石剑呢？是石头剑哦，哇，比我们的桃花剑、桃木剑好多了，赞哦！我们多了一个武器了，哎呦，还有个铁道。看起来快白天了，末影嘉年华灯火辉煌，
哦、真的耶，好亮哦！ Lucas and his ocelots 又一次取胜了。Sorry, Jesse, but you've got. 但你不得不承认，那个信标看起来挺棒的。Yeah, yeah. 对了，真的，很特别，像投射灯。我只希望今年能够击败那个傻瓜。You know, Lucas may be kind of arrogant, but he has come through for me in tricky situations. You might want to get. 你或许可以去了解他一下，有备无患嘛。He's good at building, that's for sure.你可能是对的，好不好？我们该去了解他一下。无论你对那个人有什么看法。OK， 好吧，我们跟他说说话。不要不要，我们不要凌驾你的拳头，我们这么胆小。OK，Let's go 吧，我们回到我们的嘉年华吧。还记得我们以前是什么样吗？Some of us will never be cool. 我们可没有一起。怎么了？又有脏笔来了 ，Rivers。哎呦，哇塞，前后夹攻啊，这么多个，怎么会这么多？糟糕了，一人一边了。哎呦，下去是茫茫的大海啊。就是杀出去，杀出重围，我们战斗吧。我们不要当胆小鬼 ，OK？ Patriot 是对我们另眼看待啦。我们居然有种说出这句话，准备 ，Ready Go， 砍！来，大刀一挥，我再继续砍。有出现那个黄标，就是可以打就对了。啊，去死啊，去死啊！我的剑会不会又坏掉？哎呦，他们人太多了，怎么办？是怎么办啊？糟糕，我们跳下去啊？哇，忘了带。如果我们刚跳下去，他就觉得我们都很胆小。Yes, Title Game 出品，魔种联合出品 ，Minecraft Story Mode 好酷哦！还有这样的过场动画，太帅了！掉下来了，一个 Title Game 的故事，编剧 Michael Chong， 还慢动作 啊，搞什么浪漫啊？哎呦，连僵尸也掉在后边！艺术指导 Mark Hammer， 个怎么啊？吓到了，帅哦，好多小鸡哦！小鸡僵尸来了哦，整个炸飞啊，那是炸弹吗？哦，小猪与小鸡，我觉得小猪好可爱哦。还有鸟鸟，我们要跳到海里面了。编程 Rain Chun 哦，还可以打鸡耶，打鸟。游戏原创音乐 ，End End Time End Wallace， 哇，掉下来了。哇，烧着了，烧着了！你不知道吗？一头扎进水里，而不是跳到水里。OK， 好吧，我们继续跟着他，跟着他，跟着他。我们没错。为什么小猪可以浮在上面？脂肪比较多吗？哇，你回来了。So， 等我们进行交易的时候，我来负责谈判，你乖乖的听着就好了。I just don't want anything to screw this. 我会保持安静的。Sure, I'll let you handle it. 交给你处理了。And if you want to be really useful, try to look into it. 早知道我们刚刚就选凶一点的。I'm less scared. 你这样一点都不可怕，但是有点让人为你害怕。Jesse, and 哎呦 ，Petra, Petra, hey, you all know Petra. 你们都认识 Petra， 我的新 new me， 什么 new me？ 我们现在非常特别铁。我们是在找 Ruben 的时候遇到他了，对啊。Ruben，What happened to his eye？ 我们跟几头僵尸发生了矛盾，他们把他狠狠打了一顿。但 Ruben， 只是被 Jesse 的高分贝尖叫吸引了过来。对啊，如果没有他呢，我已经被吃掉了啊。他们又赢了一次，那个真的太帅了啊！I mean, there's no way we were going to let you go after Reuben by yourself. 但是感到有点失望。It's okay to be a little disappointed, right? Right? Or like a lot disappointed. 好了，他们离我们明年会击败他们的。哇，好酷哦，他们还会动哎。I don't know, Jesse. The spirit is willing. 精神振奋，但身体悲伤。好吧，心有余而力不足啊。Then, succeed later than originally planned.Hey Jesse， 该去看看那个东西了哦，凋零的骷髅吗 ？Right，the thing， 作为中间的力量。See you in there。Free cake， 各位嘉宾啊 ，Hurry， 我们快去那边吧，好不好？赶快展出我们的交易，获得一颗 diamond 哎。Dark， 好黑啊，这里怎么这么黑？他说是大门附近那个阴森恐怖的小巷，
但他却不在这里。他可能迟到了。可是这么重要的任务，这么重要的交易，怎么会迟到呢？该不会我们要被黑吃黑了吧？新计划，你留在这里，以免是他说的地点。我四处去看看。好吧，我留在这里。我从来没有弄错过地点。我们觉得好像少一条神经这样子，随便答应人家。如果我离开的时候出现，拖延他一下。不过不用担心，我们还有 Rubin。哎呦，有个工具箱，打开吗？哎呦，后面有人。那么你是谁？哎，这好趣味哦，好趣仔。I'm waiting. I'm Jesse. The name's Jesse. Jesse. What's it to you? What's I'm supposed to meet with Petra, not whatever you're supposed to be. 就是你。One good reason why I should. 不然我会马上离开这里。我是他的伙伴。你想要一个凋零骷髅头 ？Alright. 小声点。哎呀，知道我们是有两把刷子的吧？Do you have the skull? Skull? 嗯、well, 拖延他一下快点。You do or you don't? 当然哦，我带着呢。要骗他一下嘛。但是要诱惑他一下。Let's see it, then. 那你先给我看钱，先给我看 diamond。I'm gonna show you. Show me then. Show me then. 人家一催我，我就紧张。I'm not wasting any more time. 我不想再和你浪费时间了。Ivor. Ivor. Not a moment too soon.哪有、oh, well, that's 我去找你的时候把我朋友留在这里啦，你懂吗？好不好，只要你有允诺我们的东西。这样就要取消？对啊，我们又不是坏人。This is just a misunderstanding. Let's just do this thing. That's what I thought. 对，要让他觉得我们很果断，很阿斯达利。看吧，这个就是凋零骷髅。是哦，他该不会不给我们钻石吧 ？Diamond，Diamond 拿来。Take it. You've earned it. 给你，在后面。里面是 Diamond 吗？该不会打开是什么鬼怪吧？是什么？ This isn't a diamond. 这根本不是啊。It's lapis. 啊，糟糕，兰博基啊！你别想就这么溜掉。Let's go after him. Let's go. 我们先去催他了。这个死贱人，好不好？我要那个钻石。Right. 一起合力找寻他。你有见到他吗？哇塞，混入人群之中了。现在嘉年华的会场里面。We lost him. Go. Go. 继续找。要找到他那个金色的，好像海绵宝宝。所以我们现在开始找这个人了。OK， 我们今天就先玩到这边，下一集我们就重新开始找寻那个商人。大家拜拜。鬼魂分身有没有？他就用他的分身去打一些其他人，好帅哦！卡兹诺西鲁的机制啊，银分身之术啊，我们知道那个。